可以，出货啦！好强哎！耶，加油！要出货了！耶！哇，这有间假娃娃屋，有间娃娃屋啦。我们今天是来贴海报的。我发现这场啊，很多是靠着这墙的。然后呢，是用捞的，把它捞下去，然后再夹前面的。它是不会靠很近，但是你必须要捞。这个也是啊，就是它离机台有一段距离，但是你就是要捞后面这些背景，然后把它捞下来再打。这个捞得到吗？后面的海车车？它比天车高呢。哈哈哈哈，捞到上面有点困难了。因为它比天车高就比较难。看看上面海车这个。这是什么？衣服那到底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耶！哦耶！那个啦！啊哈哈哈！出货了！出货了！这是什么？护手霜。谁知道？爸爸。你想太多了。不要！机台卡住了。不行啊，天地差、啊。出货了。这该不会是妹妹喜欢的了吧？有人自己掉出来自杀。对啊，在这边很容易。废话，你那么挤。他太轻，你重轻。而且没有。因为他的力气没够，他像我一样没多吃饭。没吃，像你一样没吃饭。啊，这下来，我要的没有。哎呦，爸爸什么都没有了。啊，你看这个可不可以输了？有点。你刚刚怎么没收？因为在那时候收的话，可能是天地茶这样子。哦，好厉害，想要天地茶。不过哎，哎，出货，卡洞了，要自取了，卡洞自取。你可能还要再用十块吧，还是怎样？太大了，已经在洞口了。哎，不要。好，出货了。一五，对，卡在电源了。这个因为洞数太大了，它目前卡在电源，卡在电源它又出现了15。跟台主联系了，因为你有带自拍棒吗？我先看我拿不拿到，我手拿不到哎、欸。你用自拍棒可能可以啊，自拍棒有没有？啊，拿到了，拿到了，爸爸你好厉害哦，这是老婆视角哎、欸。你要不要先把它拿出来，不然等一下整个都卡洞。哇，爸爸夹到一个最好大的东西哎、欸。哇！这什么垃圾呢？可以直接讲吗？这个真的是垃圾桶哎！好棒哦，老公，这台其实还不错玩啊，虽然它弱弱的，但后面的话又会掉下来。哎呀！哇，掉过来喽！时间，注意一下啊，老公。好了，卡住了，卡住，一直掉，就像蜘蛛一样。哎，好厉害，不停的动。啊，不要上机啊！一二，你是哪一场？啊，有出货了耶！变慢了。还变慢嘞。我上次已经被门撞到了。
小帮手，小帮手，小帮手。讲正常话可以吗？你以为你五岁吗？对，没有。啊，怎么那么好？他是高手哎，可是我没有办法录他，因为我现在一个人，一机而已。你要先听我才能录。那我们今天都来聊玩具。对。欢呼的胜利声，快点快点，女儿快点胜利声呐！耶耶，加油加油耶！耶耶，加油加油！可以可以可以，出货啦！好强哎！耶，加油加油！破了！耶耶，卡洞，怎么办？叫张大哥，直接把他丢下，好厉害啊！来抽奖吧，就用你的名义给大家抽奖。抽奖，那我们本片就抽这一个奖。谢谢谢谢谢谢，太强了！哎呦，大只怪怪，我出货嘞！还有一个很奇怪的东西，一个零钱包。我想要看海绵宝宝。好，所以它能捞吗？你要试试看吗？好，试试看。Okay. 我们也来测试看看，看能不能捞到。天车过去卡住。有些东西掉下来，这个压下来了，这个可能不知道会不会出来，或者是不会。哎、不行，它刚才那个故障了，天车又故障，它就是玩到一半常常会有这种状况，因为你就是捞嘛，所以会故障。捞跟故障有什么关系？可是你几乎都捞到故障啊。来，我们就大家看。就是不能给它开转。打回出的地方好了。刚好两个一百，爸爸，你不是要打那个场，你要打哪一个？哦，你刚好可以打那个。有了有了有了，出货了！反正这台就是开爪，它就没，所以要趁它开爪之前。你上次是不是忘记什么？哎，哦，一转转累哦。爸爸一开始要打的东西就是这个，终于要出货了。啊，出货啦！我的洗衣、哦、有没有摔坏的？我要拿起来看。灯应该是台灯啦。洗灯。对。洗灯要给我充电。要插电。妈妈。我拍吗？拍。你要二十哦。你要注意你二手表，我看过来。对。有了。